油污净没了。先说杀虫剂，杀虫剂就是有。先说杀虫剂，杀虫剂就是有苍蝇、蚊子各种虫类。阴天下雨的各种小废村，阴天下雨的咱们那个地上都是蚂蚁、潮虫子，各种小废村太烦人了。尤其是家里养宠物的，养鸡鸭鹅的，那苍蝇满天飞呀，一不小心它就飞到屋里面去了。有什么用呢？为啥不了？然后咱们就是把那个鸡奶奶的杀虫剂喷到咱们的门口旁边、门框上、门上，或者是咱们的门窗上，往物体上去喷。只要不下雨，你多喷点儿，只要是不下雨不沾水，它这3天5天的都不会有苍蝇蚊子了。这么好。下家护盘。那个咱们家里养鸡鸭鹅的，往那个它那个鸡鸭鹅弄着的那个网子那个附近去喷上它，就是咱们的垃圾桶旁边也要去喷上它。哪里爱有苍蝇，你就往它的物体上去喷，别喷到空气当中。就是咱们如果鸡鸭鹅或者是啥宠物吃了咱们躺地上的苍蝇和蚊子都没事儿，知道吗？它很小安小全，无色无味儿。家里有孩子的你就喷它也没事儿，它无色无味儿的。你像咱们之前用过的那个都有味儿，还喷完之后关上窗户门还得放会儿风，然后再进屋，对不对？这个无色无味儿的可好用了。阴天下雨有没有地上都是蚂蚁的，屋里有潮虫子的，各种小飞撮的，都去用鸡奶奶杀虫剂，倍儿管用。鸡奶奶的杀虫剂是咱们这个行列里面的，反正最靠前的，是最好用的一个东西。包括它的油污净，哎呀，真是太好用了。昨天晚上我又擦这擦那，那些个锅碗瓢盆那锅。那个面条机去年买个面条机花好100，也没自己弄过几回面条。还有那个豆浆机，那些锅我斧头都喷了一下，哎呦，擦完锃亮。你就喷的时候，你就屋里不用敞窗户，它屋里都没味儿，真好用。那个鸡奶奶油污净。那微波炉，昨天晚上我这一喷呢，喷完了一擦，哎呦，用抹布一擦就锃亮，可干净了，又省事儿，又省时省力，还干净。那微波炉里面我也喷上它了，也一擦，哎呦，倍儿干净，可好了。它主要没味儿，不呛鼻子，还不伤手。跌掉了，我跟他要了啊，马上上。鸡奶油污净忒好用了，你们用完就知道多好用，哎呦，忒好用。哎呀，鸡奶油污净加上有小活小动，拍一发6瓶，不是19块9 5瓶吗？怎么加添6瓶呀？是6瓶5瓶？拍一发6瓶啊，忒多了。最早是5瓶呀，是5瓶还是6瓶加呢？你我讨厌死了。丽丽胡牌。这边。下面杀虫剂，鸡奶奶杀虫剂在橱窗的第4个链接去拍这个杀虫剂去，29块9拍一发4瓶，一瓶是600毫升的。有没有家里干餐饮的？对，丽丽糊了。
地里结了下家了。